24号对开嘅时候，怀疑手掣未拉紧，客货车司机被夹喺两架汽车嘅中间，右脚受伤。消防员将佢救出之后，由救护员包扎，再送往伊利沙伯医院治理。事发喺凌晨12点几，个名司机将客货车停泊喺黄大仙人凤街43号对开嘅时候，怀疑手掣未拉紧，客货车流前，司机落车嘅时候，双脚被夹喺客货车同埋一架停泊喺路边嘅私家车之间受轻伤。警方正调查意外原因。香港风频电视记者黄婷婷报道。